哎，这个雨好大，要下多久？哎呀，这里水好深啊！那就稳死一个车了。啊，等一下这里还有很多车没死的，水好深的水，这个车走不了了。这是脚踏开的，哪个人开的？千万不要稳死，我前面的，哎，你看稳死我走不了。不要过来了，小车不要过来了，这过不来，等一下会过来就会稳死的。这个小车还行，你看他刚刚他过来了，他没稳死，这个车都稳死了，你看这个奔驰的车开不动了。啊，等一下我还不过去，等一下这里会堵好多车，哎，还50块钱过去，这个奔驰都稳死的。特定平台最全程。这个车呢还不掉头，还过去就会稳死人。这里有稳死好多车。稳死好多。那你稳死个，奔驰的车不行了，奔驰的车稳死了。哎呀，我说你还能不能过去啊？那个车跑到哪里了？啊，这水太深了。那你稳死个车，那你稳死几多车？我们能不能过去啊？啊，这里掉头也看不到啊。那个是边边，看那个树啊，好深的水。哎呀，这个宝马也稳死。宝马也稳死啊，这里应该还可以过去。哎呀，稳死好多车，不应该往这里开嘛，对吧？开小车的也是这么深的水还往这里开，那明明开了就车就会淹死人。还好，哎呀，过来了，等一下这里过不来，还不知道要走哪里，还不知道前面还怎么样。哎呀，海里面跑的，啊，跑过来了这里。下雨天到处堵车，这还离仓库还有应该是1公里多路，就堵到这里了。难怪走那么慢，这里堵到这里，这个车怎么不走啊？坏了，好，这点水，应该后面是不堵，这个车坏了人了，刚好在边上还有条路。离仓库还有几百米，又多到人了，这不是完美的功夫，那应该是在前面那里，水应该是蛮深的，一般那里下雨那里好深的水，车都不走了，一动不动啊，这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搞到仓库啊。前面不能走了，那前面封路了好像，那个难怪堵这么久，好久，前面不能走了啊，前面都封了，有个大铲车封到这里，大铲车封的，大铲车封的，哪个车还想走，他打电话给他走。都往这边拐，大铲车封到那个，
下雨，你下雨水就深得很这个地方。你还没掩饰校车还好，就是人家校车掩饰过都过不去了，人家你闯过就是100-200米。本来4点多就要进来的，搞到现在刚刚才进来才靠台，这还不知道什么时候装货。这边还靠慢了，好多车还没装，都是排在我前面的。